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24年9月12日，星期四。这个视频我跟大家讨论一下啊，关于前一阵子啊，赖清德发表了一个讲话啊，就质问俄罗斯，对吧？或者是质问中国大陆，实际上他是质问中国大陆啊。说你要收回台湾，你为了领土的话呢，那你为什么不收回这个俄罗斯所占有的中国的远东地区的领土啊，这件事情，然后一时间呢，西方的媒体啊都在讨论啊，中国在这个时候收回这些领土的这个合理性和可能性啊。那么我看到呢，有一些人呢就跟着进行讨论啊，说俄罗斯的那个和台湾能一样吗？啊，这个我不反对啊，我已经发了视频，我说这个我不反对。你又说那个能一样吗？是不一样的哈，这个我不反对啊。我反对的是呢，极力的去说啊，俄罗斯的那个多么的合理，多么的合法，多么的不能拿回来啊！我反对这个，我们中国人为什么要来说这个呢？为什么要把这个问题给它讨论死了呢？我就希望呢，这个问题啊是一个活口，将来呢，我们中国要收回来这部分领土的时候呢，它就是顺着这个活口进去啊。但是呢，现在看来啊，这股风被带起来了，就是中国人如果说不跟这个风向走的话呢，那么俄罗斯那边他是跟着风向走的呀。我们看到呢，俄罗斯的官方、俄罗斯的外交部啊，很快就出来澄清啊，俄罗斯的那个领土啊，早就是合法化的，中国是承认了，等等等等等等，对不对？但是俄罗斯那边是一个什么情况啊？说俄罗斯的现在啊，社会层面民众啊引起了恐慌，引起了什么恐慌呢？民众都觉得说，哎呀，中国呀，很快要接管这个西伯利亚远东地区了啊！他们现在呢有这么一个恐慌啊，现在俄罗斯的官方恐怕啊，他很害怕这个恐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们害怕这个恐。那么俄罗斯的官方啊，我估计啊，很害怕这个恐慌啊。他们为什么害怕这个恐慌呢？哈，是因为呢，他们实行的也是这种多党选举制度啊。如果说另外的一个声音如果大了的话啊，那个反对党的势头它就会大。你任由这个反对的声音越来越大，他们的势头大了的话，下一次俄罗斯恐怕颜色革命就来了。现在俄罗斯对这个问题呢，自己啊搞不定了啊。就说官方已经出来说了，没问题啊，社会上仍然是这样的。现在他们请了谁呢？请了中国驻俄罗斯大使出来澄清这件事情啊，真的是啊，我觉得这个对中国是挺不利的啊。那大使出来澄清，那肯定是得是对俄罗斯有利吧？那么这大使是怎么说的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报道啊。9月11日，就是昨天的时候啊，说这个中国啊驻俄罗斯大使叫张汉辉啊，大使就中俄高层交往、经贸合作、人文交流等问题接受俄罗斯新闻周刊《新闻世界》的书面采访啊，这是一个书面采访啊。这个采访的内容呢是在网站上公布的啊，这个内容的全文是这样的啊，第一。据庆祝俄中两国建交75周年还有几个月，1949年10月1日，毛泽东主席在天安门广场宣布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第二天，苏联成为世界上第一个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国家。俄罗斯总统普京在5月访华期间称，即将到来的建交75周年是我们两国重要的周年纪念日。大使先生，您如何评价两国关系的水平？您认为当前两国关系取得最重要的成就是什么？那么这个大使说哈，建交75周年以来，中俄关系历经风雨，历久弥坚，中俄两国携手走出来了一条大国邻国相互尊重、平等相待、和睦相处、互利共赢的崭新道路，两国关系已经成为新型国际关系和相邻大国关系的典范。然后这些具体呢，我就不说了啊。然后第二个问题是，5月中旬，
普京总统在北京会见习近平主席，双方签署了俄罗斯联邦和中华人民共和国在两国建交75周年之际关于深化新时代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关系的联合声明，但俄民众还不太了解这一声明的全部内容。大使先生，您能否从外交的角度对联合声明进行简要的介绍？此外，新闻世界的读者对两国军事技术合作领域的协议特别感兴趣，您能否也介绍一下相关的情况？大使说呢，联合声明啊，作为普京此访最重要的政治成果，回顾了中俄关系健康发展的历史进程，指出两国全面战略协作持续高位发展，重申双方在涉及彼此核心利益问题上相互给予坚定支持，为两国务实领域合作指明了发展方向，是指导中俄关系发展的重要政治文件。联合声明的内容再次证明，在当前世界面临百年未有之大变局，国际关系经历复杂演变的情况下，中俄关系更加成熟、稳定、坚韧、自主，充满生机活力。双方将进一步的加强战略沟通，增强战略互信与战略协作，共同反对霸权强权，不断充实中俄新时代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关系的内涵，为世界多极化和国际关系民主化注入更多的新动力。就是每次提到哈、啊，就是关于反对霸权强权这个问题的时候啊，尤其是这话如果是从俄罗斯的嘴里面说出来，或者说呢，从俄罗斯的角度来说的话呢，我就觉得特别讽刺啊。你俄罗斯啊，就是说它的前身苏联的时候啊，想当年和美国这可是平起平坐的两个超级大国呀，两个超级大国。现在呢，你成了啥？你们四分五裂了啊，然后呢，剩下一个最大个儿的就是这个俄罗斯啊。现在呢，和美国根本就不是一个数量级，不仅是和美国不是一个数量级，和欧洲任何一个国家都不是一个数量级，和中国更不是一个数量级啊！你们怎么搞得这么惨兮兮的？不就是上了美国的当，分裂了吗？对不对？想当年那个谁到美国去的时候啊，当时还拍人家美国哈、啊，然后向人家美国表忠心的时候啊，那个谁克林顿啊，哈哈大笑，还记得吗？何等的讽刺啊！你这个俄罗斯啊！然后第三个问题呢，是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海关总署的统计啊，2023年两国贸易额较上年增长 26.3%， 达到了2401.1亿美元，创历史新高。2023年中国自俄进口增长 12.7%， 达到了1291.4亿美元。中国对俄出口增长 46.9%， 达到了1109.7亿美元。今年两国的贸易额将会怎样啊？这个具体的呢，我就不去给大家读了啊。虽然说它只有一小段啊，我一直就说哈，就俄罗斯哈，如果说不是这场俄乌冲突啊，美国西方对俄罗斯全面制裁，让俄罗斯的市场空出来的话啊，俄罗斯仍然不可能和中国进行这样的大规模的贸易往来。俄罗斯从上到下啊，都是舔美的，都是亲西方的。那么最近我们还看到啊，就连委内瑞拉被美国制裁了这么多年啊，他还到美国去买那个飞机啊，还走私那个飞机啊，美国政府都不知道他买了那个飞机，现在把那飞机啊，两架飞机全都给他扣了。我就从心底上哈、啊，就送委内瑞拉两个字，活该，活该，认不清敌友。那有一个中国不知道吗？从中国买飞机不香吗？是不是？你去舔美国啊？那个伊朗也是一样啊，伊朗那个总统掉下来那个飞机也是美国的飞机，伊朗被美国制裁了这么多年啊，美国进行各种的破坏啊，那你伊朗还去啊用的是美国的飞机，你用中国的飞机不香吗？是不是？真的是就俩字儿，活该。
俄罗斯呢，如果不是说这一次的俄乌冲突啊，俄罗斯还在甜美的路上呢，不是甜美的路上啊，就是还甜美舔的欢着呢。好，第四个问题来了啊，重点来了啊。第四个问题是，2018年俄中地区合作发展投资基金成立，初始资金约7.5亿美元，优先支持欧亚经济联盟和"一带一路"框架内的项目。提到这个就是中吉乌铁路啊，这么多年都没有修成，就是俄罗斯不点头。还有就是西伯利亚到中国的天然气管道的这个事情啊，就是这个俄罗斯呢耍小心眼儿，为什么非得通过蒙古，是不是耍这些个小心眼儿，跟中国耍小心眼儿，和苏联啊那会儿就是斯大林后面的赫鲁晓夫啊一模一样，对不对？你和中国一心一意的多好呢啊，非得去抱着美国对中国各种的算计，后来和中国呢就闹掰了，这些年让美国搞成这个德行，对不对？你现在这个普京啊，虽然说哈，现在他是没有办法啊，然后他和中国那个什么，其实呢他也没有那么的聪明，他也没有那么的聪明，他的所有的和中国进行联合的这个，不是因为他聪明，而是因为他没办法，你知道吗？但凡这个美国给他一点阳光，他就灿烂，各种的跟中国耍心眼儿。好，然后我们再说回来哈，就是这个优先支持欧亚经济联盟和"一带一路"框架内项目，俄罗斯远东地区和中国东北各省的合作。今天这种合作有何特点？大使先生，您对在俄流传的中国将接管西伯利亚和远东的谣言有何看法？您用什么论据来辟谣？凭什么中国帮你们辟谣啊？对不对？我们来看这大使怎么说的啊？大使说啊，中俄东北远东地区互利合作势头良好，充满活力，前景广阔。不久前，中国东北地区和俄罗斯远东地区政府间合作委员会第五次会议在富拉迪沃斯托克成功举行。请注意啊，这个富拉迪沃斯托克啊，这个是俄罗斯的名儿啊，中国的名儿叫什么？中国的名字叫海参崴啊。我就想问问这大使啊，你这大使你用这个名儿，这是中文啊，你能不能用这个海参崴？你就说海参崴。第五次会议啊，在海参崴成功举行啊，弗拉迪沃斯托克多拗口啊！双方就加强贸易、投资、运输、旅游、人文等领域合作达成了一系列新共识。中方愿意与俄方共同努力，持续深化战略对接，进一步扩大贸易投资合作，提升互联互通水平，密切人文交往。推动双方合作取得更多的成果，然后呢，特别有意思的是哈，在他的这整个的文字稿在网上公布的哈，然后下面一段啊，就是打成一个不同的颜色啊，是一个灰色的一段。我们来看啊，所谓中国将接管西伯利亚和远东，实际上是中国威胁论的翻版，纯属别有用心的无稽之谈。中俄早已彻底解决边界问题，我就认为哈，你就说这一句就可以了，不要再说了，不要再说了，对不对？就跟我说那个蔡正元一样，你就说啊，他和他的不一样就可以了。你主要你就说台湾问题，你就不要再说这个俄罗斯占领土的合理性了啊。这个大使就说了啊，中俄早已彻底解决了边境，彻底呀，请注意这词儿啊，你把这个问题说得这么死，将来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啊？对不对？还中俄早已啊彻底解决边界问题。2008年，两国在黑瞎子岛上举行界碑揭牌仪式，长达4300多公里的中俄边界线。全部确定，你看到没？全部确定啊！以后就甭想推翻了，自己给自己啊就搞死了。然后说，2021年，两国元首共同宣布中俄睦邻友好合作条约延期。该条约以法律形式明确规定，中俄彻底解决了历史遗留的边界问题，互不存在领土要求。
双方决心将共同边界打造成永久和平和世代友好的纽带，并将此作为两个关系的基石。这是2021年啊，2021年啊，是此一时彼一时啊。那会儿我们中国呢，可能就是没有办法啊。但是我们中国现在处于这么一个状况之下，我们把这事儿再次的通过一个大使之口把这事儿敲定，你以后你还说啥？你还说啥？你2021年你可能是没办法，你2024年还是没办法吗？是不是？为什么要说这段话？你就说前面那一句就得了，句号句注，后面这就别说了，是不是呢？然后后面还说呢，这彻底消除了可能妨害两国关系健康发展的隐患，为中俄建立新型国家间的关系、新型大国关系和新型友邻关系奠定了重要的政治基础，是两国高度互信和致力于世代友好的充分体现。这就给俄罗斯啊，俄罗斯就彻底那什么了，别的都是无稽之谈啊。中国此时此刻的中国政府啊，就这么说的啊。现在我全方位的求着中国的情况下，中国都告诉我说啊，放心啊，这些东西我们敲定了，我们永远认。你说这俄罗斯啊，这顶心玩吃的。然后呢，还有呢，任何人想要在这个问题上做文章，挑拨离间中俄关系，都将是痴心妄想，不得人心，也绝不可能得逞啊。那些挑拨离间的事，但是你这个东西你非得，但是你这个东西你留个活口不好吗？对不对？你现在我这个政府我不表态，2021年我们已经表了态了，我们现在不表态，这里面还任何人，就包括像韩美这样的痴心妄想。我一般的来说我很少批评中国政府，大家呢可以看得到，我不批评中国政府，中国政府他做什么事情他有他的考虑啊，我就配合呀、支持啊，不捣乱，对吧？但是呢，这个事情我觉得哈、这事儿做的真的不聪明，可以不说的话就不说，这是我的一个建议啊，可不可以不说？对不对？我们就说到所谓中国将接管西伯利亚和远东，实际上是中国威胁论的翻版，纯属别有用心的无稽之谈啊，行不行？后面这句话不说行不行？因为他问的就是中国将接管西伯利亚和远东啊，那么中国现在要接管西伯利亚和远东没有啊？没有，不就完了吗？你就回答这个问题就完了吗？为什么要把边境这个问题再一次的敲定呢？是不是可以不说后面这些话？我看到有网友在我那儿留言哈，就是说，可是这些都是事实啊。哇，是事实，我们就必须得说，我们是事实，现在在表态，就是一个表态，就是一个表态。那会儿的表态是那会儿表态，这会儿的表态是这会儿的表态，对吧？我就发现什么，你知道吗？就是那些个中国党哈，那个水军啊，我不知道是谁派的啊，是美国派的吗？还是台湾派的吗？还是谁派的？我都不知道谁派的，就时不常的在这关键时刻，他就会在我这个视频下面出现。我希望广大的观众朋友们一定不要上他们的当，一定不要顺着他们的风向走。我也希望中国政府保持一个头脑啊，就是可以不说的话不说。好，我这视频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